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故人情，有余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，众邪性，错肢解，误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，直指违法狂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欲病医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师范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贞洁懵懂顽皮答。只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影纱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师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脆身为足筹，具了然百超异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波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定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壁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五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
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法显神通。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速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复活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敬刘淑平。姓氏洪诗婷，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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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